我今天要玩的是罗巴斯里面的比佛利山脉体操欢乐 RP。我现在要去挑皮肤的颜色，我挑了米白色。我挑完之后要去选衣服的样式，我选了一个粉色的啦啦队服。选完之后要去用头发。我挑的是一个一把的发型，它有很多的发型，所以挑的比较久。它有长的、短的，还有绑起来没绑起来的，还有一些发饰，还有那头发的颜色。我选的发饰是粉色的蝴蝶结。选完了，要去挑眼睛的颜色、大小，还有嘴唇的颜色。我现在要去挑眼睛了。这个眼睛有点怪怪的。这个眼睛感觉很好看，选这个就好了。现在要去挑啦啦队的棒子，我选的是粉色的球。我选完了，我要去看别人比赛了。